在巴基斯坦有这样一种神奇的行业，仅凭一双勤劳的双手就能手搓大货车。这期节目可以说是从零开始造车，从生产制造到下线搞运输，各个环节展现的淋漓尽致。在双向4车道的马路边上，一群老八正推着一台大货车底盘，明显是刚刚从旁边的厂家转移过来的，上面还附赠了一个货车车头。现在要将底盘送到组装车间，这里并没有老铁们想象中宽敞明亮的车间，而是一个十分逼仄狭窄的院子。师傅们要在这里完成组装工作，首先需要调整大梁的高度，用木板铺在架子上面，保证让大梁处于水平位置。这里用到了一个非常简单的工具，国产的水平尺。这就像盖房子一样，在盖房之前必须要把地基找平，然后就可以制作所需的材料。工厂没有什么先进的工具，需要使用小锤将角钢两端切一个角，这样方便后续进行对接。通过这种刀劈斧砍的方式制作出了一张隔断，将它安装在车头后面的位置，这就是车头与货箱的分界线。焊接之前使用卷尺测量两端的距离，保证左右两边的长度一致。角钢的裁剪也是非常原始，用凿子在上面敲2下就能将角钢切割成段。整形工作也是同样的办法，在常温下用锤子敲打成型。别看这家工厂地方不大，一次性能够搞好几台大货车。接着在大梁上安装2层槽钢，看样子制作的是一台自卸车。槽钢尾部需要开2个安装孔，用来安装翻斗所用的销轴。为了防止安装过程中产生位移，需要使用夹具将槽钢夹紧，然后使用电焊进行固定，这样就可以在槽钢上面开一些安装槽。每个卡槽的位置都有精确的规划，这样每一根横梁安装上去才能保证间距一致。为了保证车斗的承重能力，车厢底座的用料也是非常密集，全部都用了加厚的方管。纵梁与横梁之间的缝隙需要使用电焊进行满焊操作。焊工师傅虽然防具不怎么专业，但是一身道袍穿得非常立正，看来焊工的工资相对来说还是比较高的。根据需求将两端多余的方管切割掉。如何保证切割整齐呢？这里就用了土办法拉辅助绳，这都是过去木匠喜欢用的方法。还有我们这边过去种地也是像这样拉绳子，之所以搞这么平整，主要是为了方便后续安装钢板。接着回到驾驶室的制作上面，画面开头看到车头部分其实只有一半，后半部分需要用角钢手工焊接，用2个半圆形的扇面对接起来就组成了驾驶室。后面也需要将横梁两边的钢板安装上去，使用夹具将钢板固定，方便后续进行焊接操作。过程中也需要用到一些杠杆的技巧，将中间翘起的钢板压紧，然后就可以进行车斗钢板的铺设。视频拍摄时间是夏天，这时候师傅们都穿着拖鞋工作。很多工作其实在夏天的时候比较好干，到了冬天寒冷要比高温更加致命。别说老八师傅的钢板铺设还是做得相当漂亮。在巴基斯坦手搓卡车基本上1年4季不愁销量，基本上都是好几台车同时进行生产。接下来需要制作的是车斗栏板，栏板的高度跟车斗的宽度差不多，所以将栏板的制作放到了车厢上面，别的地方也找不到这么平坦的位置了。地面上面全都是土坑，放到地面上焊接基本很难实现，所以只能将车厢当作临时工作台。可以看到栏板上面的用料也是非常扎实，每隔半米距离就铺设1根槽钢，而且中间位置也使用了相同的槽钢进行连接，这就像农村编织的栅栏一样。搞这么结实的栏板也是为了能够在更大的重量。组装完成之后就可以将栏板竖立起来，10位老八师傅通力合作，看起来十分轻松，但是这个栏板的重量绝对是不轻的。在2侧焊接临时的3脚架进行固定，然后再进行下一步焊接，使用了相同的办法将另外的栏板制作出来。先将前面的栏板立起来，剩下这一边就没有那么简单了。由于车上没有人站立的位置，使用手拉葫芦将栏板拉升到15度左右，然后在外面焊接2根槽钢用于限位，防止栏板在抬升过程中滑落到外面。这时候就可以人力将栏板竖立起来，人多力量大，在这个地方体现的淋漓尽致。同样在里面用槽钢将栏板固定起来，这样就方便进行车斗的固定。它不像普通的汽车栏板都是要安装荷叶的，这里只需将车厢组装成型，然后在4面8方用电焊焊死就行了。尾部的舱门比较重，上面安装1张钢板，下面部分再安装荷叶门。在工厂里面小毛驴也要发挥作用，平时都依靠这台驴车运输配件，他们都能手搓卡车了，一台普通的3轮车都不舍得用吗？别的不说，最关键的就是省油，吃1捆草就能干1天。可以看到这个车头确实只有前半截，接下来就需要在这个框架的基础上增加材料，不管是用钢板还是用角钢，总之将它制作成一个完整的车头。老八这边没有条件生产塑料件，所以主要材料还是以钢板为主，使用钢板将驾驶室包裹起来。车头上面造型的制作则以木板为主，将木板打磨成合适的造型，然后将它安装到角钢上面。
这就形成了车头的框架。可以说这就是最原汁原味的八化货车制作过程。另外一边三轮车也运来了货车的发动机，这是一台直列6缸柴油机。大家都知道老八这边并没有严格的排放标准，这些国3国4的机器在这里可以随便用。在吃饱饭之前，这些环境保护的政策都得往后靠。安装过程也是非常简单，只需使用一个三脚架配合手摇葫芦，就能将发动机安装到位。不过发动机上面并没有看到变速箱，大概率还需要从后面安装。这边八化的改装工作也在顺利进行，在铁皮上面做了一些彩绘，将车头装饰起来。老铁们看到这种装饰一般都是本地生产的，只有一些原装进口车才不会这样搞。这边制作的是油缸支架，使用了非常厚实的钢板进行制作。因为自卸车需要承载几十吨的重量，所以油缸支架的重量就尤为重要。当地自制油缸的行程非常有限，要想将巨大的车厢顶起来，就只能使用这种中顶支架。支架组装完成就可以抬升车厢，在没有吊车辅助的情况下，支撑近10吨重的车厢，使用千斤顶是最好的办法。将车斗升起来就可以进行支架的安装，底盘上面预留了安装孔，所以安装工作并不是很难。这边就是货车使用的油缸了，看这个成色就知道是当地古法手搓而成。油缸制作粗糙而且巨大，但是它的长度只有1米左右，依靠它直接将车斗支撑起来是不可能的，所以就使用了杠杆原理将它对接到支架上面。支架就像螳螂的前肢一样能够伸缩。接着来到了弹簧钢板的安装，全车上下估计也只有这个钢板是最新的东西，其他的东西都是锈迹斑斑，只有弹簧钢板有些格格不入。从后桥钢板弹簧的厚度就能看出，这玩意一定是狠货。数了一下，一共是20层钢板。老铁们，20层钢板的减震在国内是什么概念？一般都是100吨王的矿车才用的，但是这台车还达不到100吨王的级别，主要是受到工艺水平的限制，看着比较大，其实没那么强。还有一个弱点就是货车的车桥，就算其他地方的强度拉满了，但是最终的重量还是要由车桥来承受，所以很多时候他们的货车事故基本上都是车桥断裂造成的。接着安装前桥的刹车鼓，可以看到这是一个传统的鼓刹，后桥部分也是相同的安装方法。老铁们觉得这样的强度能够拉多少吨？视频最后能够给大家答案。这边看到的是刹车泵和离合器分泵，能够使用新配件也非常不容易。汽车的启动电瓶怎么办呢？2个9手水电瓶安排一下，电池不怕它久，翻新之后当新的一样用。车内的内饰就有点一言难尽，车头上面搞那么漂亮，里面完全比清水房还破。只要发动机能转，其他问题都不大。刹车泵上面的管线已经准备好了，用的都是全新的高压管。传动轴已经安装完毕，自卸车油缸已经能够正常工作，这个翻顶高度应该能够满足大部分卸货需求。这台车现在就已经完成了99%，目前只剩下油漆这个环节。当然，专业的事情要留给专业的人做，直接把货车开到专业喷漆的工厂。要做这么大面积的油漆也是一个头痛的问题，因为钢板上面全部已经生锈了，需要使用砂纸将锈迹打磨一遍。这道工序让老八师傅的手都磨出了火花，实在不行能不能上一下电动工具啊？不过很明显全程都是徒手打磨，在条件落后的地方人工还没有电动工具之前，接着就来到了喷漆环节。虽然上面还有很多锈没有打磨干净，但也只能这样子了，毕竟面积太大了，只靠一个人工也只能勉强糊弄一下。有点不一样的是，喷底漆之后还要在上面搞腻子。在造车这方面他们比较重视外观，处理平整之后就可以进行再次喷漆，使用蓝色作为底色，这样后期在上面绘制图案的时候就比较漂亮。巴基斯坦的造车行业真的是养活了各行各业的手艺人，大家都能在这个产业上贡献一份力量。现在这台车已经制作完成了，并且来到了交付阶段。这2位奥德标就是这次购车的幸运儿，在开车之前需要祈祷一下好运，希望能够得到真主的保佑。上次老铁说他们上车需要用梯子，这台车确实是没有车门的，他们把窗设计的比较大，这样就能直接爬进去。没有门的情况下，如果需要跳车也是比较方便的。提到新车，第一时间就来到了砂石场，在这里接了一单运输砂石的任务。砂石的堆放高度基本上达到了车厢的80%。老铁们，这一车货能有多少吨呢？这次就过一下地磅给大家看一下重量。从屏幕上可以看到总重量46.5吨，去除14.7吨的车身重量，得到了31.8吨的货。老铁们觉得30多吨是这台车的极限吗？